我想给大家推荐一本书啊，其实这本书呢是我最近刚刚看过的，觉得还蛮有启发啊。当然了，在读这本书的时候，最初呢是带着一种消遣的态度去的，但是呢在消遣过程中却得到了一种不一样的一种快乐。也许人生很多时候啊，我们对快乐的追求，刻意为之的快乐不一定真正的快乐，往往是那些并非刻意的一些追求所得到的快乐，往往是一些高质量富有思考性的快乐。这本书呢是一本小说啊，作者呢是麦克尤恩啊，他的赎罪啊。这本书让我真正的意识到啊，文字呢是具有欺骗性的，写作呢很多时候带有一种美化的自我欺骗，而真正的赎罪可能不仅仅是靠思考，是靠文字，而是靠真正的行动。我们经常会觉得，当我们想到，我们看到，我们感动过，我们就做到，但其实思考和行动是存在巨大的鸿沟。希望这本书能够让大家在阅读中去思考。谢谢各位。